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周呀。我这个车骑了有500多公里了，得去换机油了。前段时间骑的车的时候，总感觉后轮有异响，我也不知道为啥。今天我撑起来，我看一下，这个位置掉了一个螺丝，我的天！我的天，都骑这么久了，我才发现居然掉了一个螺丝。那我去维修店，我去看一下吧。现在呢，已经把车骑回来放楼下来了，然后这个螺丝已经拧上了，看到没有？我们已经到家了。今天换机油一共花了45块钱，然后加了一个螺丝，那哥们没要钱，然后还给我调了一下那个油门，然后一共花了45。其实刚开始我一直没有发现丢一个螺丝啊，我一直骑着我感觉有异响，然后刹车的时候反正总感觉刹完之后有点晃。然后今天出去的时候，我就发现不行啊，这声音怎么越来越大？我就看了一下，然后结果发现就少了一个螺丝。幸好也是发现的比较早嘛，因为我那个摩托车是单悬挂的，然后就一边悬挂，而且那边螺丝开了，就我把车支起来，我加油门的话就能看到那个轮子左右方向晃。幸好发现比较早，要是发现比较晚，真这说不准就容易就出问题了。大家如果家里有车的话，如果发现一点点问题，要及时排查一下。像我就比较懒，我没有及时排查，然后幸好今天还看到了，然后今天去换了一下。其实我那个车第一天去接蓝猫的时候，那时候就有点声音，但是我没有注意它。哎，感觉也没啥吧，可能弄上什么东西了。结果后来越来越响，到今天我实在忍不了了，我就支起来支架，我拧了一下，我一看这个轮子左右晃。今天换的时候，我还问那个修车师傅，我说轴承会不会坏了？他说师傅说应该没什么问题，你先骑着先看看吧。你要如果再有异响再去找他。主要是我们这边路都比较破，骑车的话可能就比较费车。我那个螺丝怎么掉的，啥时候掉，至今我都不知道。反正我就前几天我刹车我就感觉不是那么流畅，本来感觉差不多的，然后一刹车差点就撞上人家，然后幸好发现的比较早，及时补救，是不是？好了，今天视频我们就到这里了，跟大家再见，拜拜。